男星换上漫画脸，朱一龙惊艳，看到肖战王一博这对可锁了。当男星换上漫画脸，朱一龙看到王一博和肖战这对可锁了。黄子韬的漫画脸实在是太妖艳了，本身黄子韬就十分喜欢画眼妆，尤其是眼线，看到他的漫画脸真是让人爱了爱了。朱一龙本身眼睛大大的，充满灵气，戴一个眼镜后充满了绅士风度，当他换上漫画脸简直一模一样，朱一龙就像是漫画里走出来的小哥哥。王俊凯本身长相偏少年，圆圆的眼睛，笔挺的鼻子，精致的嘴巴和脸型十分令人喜爱，看到他的漫画脸简直就是二次元少年呀。肖战走的一直是阳光大男孩人设，当他把发型换成大背头后，整个人简直 A 炸了。不过他的漫画脸怎么和王一博有种情侣照的感觉呢？看到这两张漫画脸，网友这对可锁了。